Hello，大家好。今天呢，我想要跟大家聊聊我的毕业制作。我一开始在做 pre-production 的创意发想的时候，脑海中有很多想法，就在想这些故事要怎么带，画面要怎么呈现，要用怎样的风格，那观众看了会有怎样的感觉，然后甚至还有我的特效大概会长什么样子，还有转场的一些细节都有想好。但是之后发现最难的地方是下标题，所以就整个专案的雏形已经出来，可是就空着标题还没取这样子。我就想说时间一到，应该自然就会知道标题要取什么了吧。然后直到有一天我是起床的时候是这样坐起来，然后看到我面前我的卧室是有一面很大的窗户，它不是落地窗，它离地板还有一些距离，是一个很大的窗户。看着那个窗户的框啊，然后灵感就来了，我就想说我们日常生活中有窗户有门，那这些框都叫做 frame， 然后也包括像电视荧幕的也叫 frame， 像我们做动画做电影每一帧就是一个 frame， 所以就让我发想出 frame 这个东西它很特别，它某方面来说它是一个就像是传送门一样，就 frame 这个东西呢，它是一个框，是你从一个空间过渡到另外一个空间中间的一个传送门的概念，就像 portal 一样，这个东西它可以是门，可以是窗，然后甚至是像荧幕也是，像我们的手机画面、电视画面，你可以透过这个框去看到另外一个世界。所以我觉得 frame 基本上它表达了一个你跨越之后，你就可以到另外一个维度的一个东西。所以它是一个很有意义的媒介，它不是只是框而已。在我的专案里面，我想要表达的就是这样，这个框它是可以带你穿越不同的环境、不同的世界的。然后呢，我的故事这个剧情大纲基本上是以一个太空人为雏形，以后应该也不会更改成其他主角。对，穿着太空衣的太空人，然后我没有设定性别，因为这个太空人他之后会消失，而且在他消失之前也没有呈现出他的生理的样子，就是他的皮肤啊，他这个人长怎样是没有出现的。我这个故事呢，我有写一个大纲，那我看着大纲讲。这个故事呢是有关一个太空人，他在太空舱中醒来，然后发现有一只蝴蝶，他就追寻着，然后也跟随着，就看到很多不同的场景。然后经过这些场景之后，他发现这些经验都只是一些回忆，然后那些环境也会随着时间而消失，有的变成废墟，有的仿佛不曾存在过的东西。最后他了解到，他所经历的一切都是他的灵魂带他经历的这一切。之后他就离开这个宇宙，他到另外一个虚空的境界，全部的东西都消失在一片的白色的虚无之中。这样，然后我自己有做了第一版本的 statement picture， 就是有点类似像他很简洁的告诉观众说简介啊，大概用1-2句话来解释这部影片中会传达样子的概念。这张照片因为只是第一版本，非常非常最初的雏形，所以是可以拿现有的照片去做的。但是因为我知道这个画面没有办法从哪里去取得，所以我就自己 PS 了一张。我们班上的同学们都是用电影海报或者是现有的一些卡通角色去表现他们做的角色还有风格是怎样的这样子。我就先用了微软的那个 AI Copilot 去做太空人的，然后去背之后，我再去网络上找一个宇宙的照片，然后把这2张照片放到 Clip 里面。我把那个宇宙拉了一下它的那个4个边角，然后把它弄成有透视的那个样子，然后再把边边画一下，类似云雾或者是光亮的那种特效在那个宇宙的边边角角，我再把它放到 Canva 里面，然后就完成了。这个是我第一版本的有点类似概念照的东西。今天本来去学校是要
发表嘛，就是跟大家分享。对，可是那一堂课突然被取消了，就延到下礼拜。然后我就想说，既然不用上课，都来到学校了嘛，所以我就在学校弄了一上午的 final project 的一些细节，关于故事的细节啊，还有分镜表的细节。那我的故事跟一些画面呈现的文字描述都已经差不多了，所以接下来要做的就是画分镜图，也会做一个2D 动态的 storyboard。现在已经开始思考，有很多细项要用甘特图去做出来了，所有东西都标示得很清楚，所以就比较方便这个过程进行啦。回到 friend 的这个话题啊，当初我本来想要做一个有点像游戏吧，就是以第一视角去呈现，就是你看到的画面是看得到自己的手，然后身临其境的去经历这一个环境里面带给你的一些感官上受到刺激的那些感觉。最初的雏形是战争啊，这种痛苦的画面、快乐的画面、极乐的画面，就是身为人类，你会觉得战争还有流离失所很痛苦，你会觉得派对很疯狂，让你感到很开心快乐的那些东西，其实因人而异。但是因为我对快乐的定义每个人对快乐的定义不一样，所以我觉得很难去呈现出我喜欢派对狂欢的感觉，所以就变成是我原本想要呈现痛苦与快乐，然后你身为这个第一视角去经历这一切，然后再像之前讲到的一样，你经历这一切之后，知道最终归于虚无，然后这一切只是你的灵魂借助在你的肉体里面去经历的这些东西。可是我发现我好像在呈现出快乐的时候是很难呈现的。我要怎么呈现快乐？就是派对就是快乐吗？可是我自己定义的快乐就是看很漂亮的风景。就是我之前还在台湾读书的时候，我很喜欢一个人到竹林区里面走走，因为我们学校在深山里。非常深山，我不知道要怎么去呈现大家眼中所认知到的快乐，所以我变得好像没有办法去做太多动态的东西，所以我希望我可以做场景，就是透过场景美术来定义你现在身临其境的这一个地方的氛围，它曾经发生过什么，它现在正在发生什么，这样子。我拿了一些比较可以做对比的环境，然后把它们放在同一组，做同一组的转场，这样子。我这部动画最重要的地方就是转场，我觉得每一个转场都是对于不同环境的解释，它的衔接过程是有些许是相似的，但是它是一个对比，所以基本上它就是相反。这样讲起来很抽象，我用分镜表的描述来解释一下。一开始太空人，我希望他从太空上醒来，透过追逐这只蝴蝶呢，他就跟着这只转场，然后进入另外一个很像梦河的空间，再转场到变成繁荣的城市，但是一瞬间而已。还有那个喇叭声啊，人的声音啊什么的，繁荣的城市就马上变成废墟城市。我想要给观众知道的是那种繁荣的模样，然后变成废墟的那一瞬间的那种震撼。我想要让大家知道的是这个。之后呢，我在考虑我的场景还想要做一座废弃的游乐园呢，还是要做寺庙呢？我希望我可以做有一尊佛像，然后摆在寺庙里面。基本上就大概是这些环境，因为我不希望让自己的工作太多。我这一组只有我一个人，我没有加入小组。为什么呢？大家都在强调团队合作的当下，为什么呢？因为我曾经有加入别人，我已经有跟别人讲好，但后来发现他们要做的东西好像不是我想做的，我觉得我做不下去，而且我也做不来。还有一个疑虑就是，我当下已经慢慢意识到，我好像有东西想要做，我有我自己的 idea，
那我觉得我的时间如果拿去做别人的东西的话，而且又是你不想要的东西，好像会有一点尴尬。所以我打算很突然的觉得我想自己做一个东西，所以就跟他们说，我退出这样。其实这个问题真的困扰我很久。外国人他们更看重的是团队合作，可是我还是想做我想做的东西，即便我知道团队合作很重要，而且小组分工真的最大的优点就是分工合作，所以你每一个人的工作量就是各司其职这样子。你做建模的就做角色建模、场景建模，有的没的那些建模就归你，材质贴图归你 ，animation 跟 rigger 那个骨架师，大家都各司其职，最后就特效 VFX 打光，就这样。所以这些工作变成我一个人做，我就只有我一个人去做这些东西。这就是为什么我不希望自己变得太雄心壮志的那种感觉，因为我要意识到我自己要做的东西有很多，所以我的 plan 不可以太大，必须一直把它缩小。像之前在实践做 Soul Memory 的时候，老师跟我说你们要自己要做一个小动画，我也是下课之后马上就是脑袋中一大堆东西跑出来，然后赶快打字打下来，赶快写剧本写下来，然后最后发现我的世界观太过于庞大，你想要呈现的画面好像太多，你没有办法抓到那个精华、那些精髓，你想要呈现的东西到底长怎样？简单来说，有点像是，你在有限的时间内，那秒数绝对是越少越好嘛。但我现在定的是1分钟，就1分钟，60秒，不要太多。但是就变成说，你为了短短这几秒，比如说我这一 shot， 我要6秒好了，但是我为了这6秒。我要自己去做建模、材质贴图、动画、特效，全部我要去做这些东西，而且是这一场而已哦。我刚刚不是讲了那么多环境吗？所以我自己要做那么多，这些已经是我筛选过后剩下来的了。所以我一直在怀疑我自己，我是不是还要再删减更多东西？还是因为人有无限可能嘛，人也有无限的选择，所以我还跑出另外一个想法，就是我要嘛。找人手帮忙，这是第一个解决方法嘛。第二个解决方法就是找外挂。我从网络上可以找到更多的学习的资源，像除了 Maya 以外，我想要继续用 Blender 去做，因为它也可以同时做特效，还有一些动画模拟、水流模拟那些特效模拟的东西，再学它的骨架那些动画可能会好一点。这个地方就是我自己的能力要提升的部分。这个是第二个选择。第三个选择就是因为大家都有自己的小组嘛，也有自己的工作，那就变成我只能问 TA， 问我的 mentor， 就大概是这样子啦。这个我的有关于 Frame 这个 Final Project 的消息。其实我今天分享的剧情啊，这个 Frame 这个专案的剧情故事，是我今天在学校才写出来的。我希望每个人都这么称呼自己吧，就是不管是实践的学长姐，还是我实践的同学们、朋友们，那老师也是，一定是。我希望大家都可以称自己为艺术家，这个名称是很棒的，很适合我们。我想说的是，成为艺术家最难的就是你的那个本行吗？本业，像做影片的就是影音嘛，音乐的就是声音、声波、频率，视觉的就是视觉色彩、光啊，对光的那个频率，就是身为艺术家是很难把你脑袋里的频率换成你接触得到的频率，是很难的。有的时候在梦里看到的东西，你很难把它画出来，或者是音乐家脑海中的声音是很难用现有的乐器传达出来的这种感觉。希望这世界上有频率转换器吧，就是可以让我们跟所有东西都连在一起。讲求我就不用费尽心思做这些了，就一台机器这样连着，你就知道我要想什么了，这样不就好了吗？真是的，这样也好啦，就是因为你不知道我在想什么，所以我才可以透过艺术
这种美好的方式告诉你，这是我在想的东西哦，给你。然后最近给自己新增一个目标，就是既然 Turn 1 Turn 2这么难熬的期间都已经过去了，那我是不是也可以好好的拍影片呢？就是我很喜欢做一件事情，就是自言自语。虽然我是内向者，但是我很喜欢自言自语，是拍影片让大家知道我的想法。可是实际上跟人互动的话，我会很难跟别人说我的想法。没错，希望你喜欢我今天的分享，希望你身体健康，吃饱穿暖，不要有太多的烦恼。俗话说得好，只要有下一餐，就应该要没什么烦恼，好吗？ Keep safe， 拜拜。哎呀，我觉得我讲太多了，这会是一部很长的影片呢。